情的海影下，收阮无平静的心情。铁肺歌手彭佳慧热力开唱，浑厚嗓音让听众好入迷。今年10月底，高雄流行音乐中心自办音乐季，彭佳慧、池修、光良都登台演出，但如今却传出采购弊案。看看你的掌心，让我看看你玄之又玄的秘密。高流耗资近70亿元，今年台湾灯会无人机展演更是惊艳全台，成为高雄新地标。馆内更有号称全台唯一的沉浸式音响系统，但却传出浮编设计规划费410万，涉嫌绑标音响系统，还传出高流执行长李星云被架空决策权，遭到逼退。其实那时候是韩国瑜时代，那是由韩国瑜市府的文化局然后去统筹整个相关的一个采购案嘛，那我想经过2年的调查，我想检调机关应该是很努力去调查这个案子，不管他是不是韩国瑜时代执政那也是要该还人家一个清白。文化局也澄清，本案采购都是在前市长、局长任内办理，全部依照采购法，并没有违反法规。至于执行长属任期制，任期3年，目前还在任期中。不管是市政府或者说市政府所属的相关的行政法人，他一定都会有一个用人的一个规范。那我想这也是尊重未来整个市府团队他们用人的一个方式。然后南基站调查局证实接获检举，目前已经调查完毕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，检方以他字暗号侦办中。经新闻中林谢嘉玲、杨世武采访报道。